你们好，我是三文治，欢迎来到我的视频。今天呢，我要玩一个手游游戏。这手游游戏呢，名叫《狂野乱斗》，它是一个线上手游游戏，它是免费的。可以看得出我才4470多奖杯。然后呢，等级比较低，英雄呢就6个英雄。如果你想要解锁这些还没解锁的英雄呢，你就要拿到他们所说的5000多奖杯、1000多奖杯，就你必须达到那些奖杯，你才能拿到这些英雄。有非常多的英雄，非常多。那我们就话不多说，我们就先玩宝石争霸吧。我比较少关卡，如果你越多奖杯，它就会越解锁越多。我就有3个关卡，所以我玩宝石争霸，用这个叫波克是一个辅助，所以就用它吧。通常呢，到这边你都要耐心等待玩家，有时候也是没有玩家，要看在什么时候玩啦。这是3对3的一个游戏，重点是要抢那个宝石满10，抢到10颗。你就不用太担心了，你就可以滚回家，回你的家乡。啊，好痛哦！都这么玩的吗？你们？啊！看来隔壁比我们聪明多了。好干！被他吸了。哎，这个射手，去打呀，射手！干啥呢，射手你？干啥呢，射手？看对方他们的那个石头已经满了啊！失败了，没办法。再多一轮，刚刚有点配合不到，好难哦。Let's get this party started. Let's rock. 干！差点就要把被他打死。我的大招，不好意思啊，那个另外一个选手害死你，至少没害死我。我本来是打算给他加的。
这次配合的比较非常好。那我就换掉这个角色吧，我不选他，我用这个科尔特射手，这应该是远距离射手吧。哦，我们有近距离，也有远距离，可以。小心啊你！别死啊！回来！啊！天哪！不行尽量不要被他丢到这个酒就行了。别死啊，兄！走，你们走，我帮你们挡箭牌，最好别死啊！学弟不要这么闲啊，学弟！哎，我们被反转！哎呀，我的天哪，怎么这样呢？哎呀，我也不敢乱来。哎，熊猫，快点回来，熊猫！让我卡点。别死，这样赢了。那我玩看这个狂野决斗双人。狂野决斗这个呢是5个组队，10个人，2人一组，所以你的对手是8个人，4个组。重点呢，首先一开始呢，你要去先抢那些宝盒，宝盒呢，它会给你提升生命力，还有那个伤害。2个射手，哇哦，好特别哦。可以啊，要去跟他斗吗？可以啊。哎，对方好像也有我们2个射手，干，好笑哎。他的朋友已经死了。我靠，这样快就是生死决斗，就是说还有一组咯。我这个黄色按钮是我的绝招。哦，赢了。幸好。
可以，再多一轮。不知道是我刚刚幸运呢，组到一个比较好的队友，还是怎样。总之，两个射手单是一个非常好的组合，那是幸运啦。通常呢，没有这么幸运，很少会组到两个射手，而且还是同个角色。这个是打拳的。不要给我动！好。我感觉我有点坑我的队友啊，不好意思啊，队友。不跟他一起抢宝箱，非常的抱歉。抢宝箱，队友。你呀，你要干什么？啊，干！非常对不起啊，这个队友。那我就先玩到这里啦，谢谢你们观看我的视频，那下次再见啦，拜拜。